fighting! Showtime! 站住！冷冷的快乐，快乐男子百倍！天天都看到你，只有你看不到。浪哥，我要带你去波爷中医馆那边试一下你的相思病啊！最新的药，女吃的变波霸，男吃的变变什么？爸！我点点点滴水。哎爸，英雄都不叫功夫啊，你腿这么短，怎么踢人呢？一句话，四位兄弟。男生澡堂在左边啊，我们不是来洗澡的，我们来收租的。我们现在男人就算平凡，还是可以过得很平凡。